哎，中敌肉哟！啊！哎，怎么又把我绑回来了？哎呀，都说过了，绑多少次都没用的，我都是会逃出去的。哎呀，老套路了。等一下，怎么有其他开门声？哎，谁开门？等一下，啊，等一下，怎么会有爷爷？该那是爷爷吗？还是我看错了？不是吧？该我是看到爷爷了吗？怎么爷爷来了？哎，应该是我看错了，先不要管了。哎，等一下，真的是爷爷啊？怎么会有爷爷啊？完了，那这怎么玩呢？哦，Oh no， 有点难玩了啊！奶奶，这里爷爷呢？爷爷听不到声音，这是一个很麻烦的事情啊！哦，爷爷来了，干什么啊，爷爷 ？OK， 哦，等一下，吓死我了呢！希望爷爷不会在那里堵我啊喂！爷爷会在楼下吗？完了，现在这个爷爷什么东西都吸引不到他，这个怎么玩啊？这个不要转角遇到哎！没有人 ，OK， 很棒。哦，终于把枪煮完了。爷爷死了，奶奶轮到你了。OK， 好的，快点行动！我要找到有什么东西可以吸引爷爷，不然这样子很难玩啊。哦，爷爷来了。这边还有一个子弹，这可以用吗？好像用不到了。哦，我爷爷在那边，他没有要出去吗？怎么你杀一个回马枪？我操！这个花瓶吸引得到爷爷吗？如果不吸引的话，就真的完蛋了。好像吸引不到爷爷的喂。对啊，吸引不到诶。哪里？哇，爷爷，就真的没有东西可以吸引爷爷的吗？我这是直接冲下楼，我不管了，我直接冲下楼。不对，我下来下水道的哦。嚯！哇，爷爷，重点是哟，吓死我了！重点是我完全听不到脚步声嘞。OK， 我找不到东西可以吸引爷爷的嘞，他好像完全就吸引不到你，懂吗？我现在要想一个办法去到楼上先。不行，我觉得现在最安全的地方就是下水道哦。我们先去要下水道吧。快点让我下去！哦，突然感觉安全了，你懂吗？突然感觉安全了。不对，等一下，问题来了，我们要怎么出去？够力哦！哇！我操，马上来呀！哦，幸好我跑得快啊！Oh my god！
去，快点跑！What the hell, man？ 你们，哦，你们两个哦，趁现在他们还在楼上的时候，快跑出去啊！我要先把他们两个打死哦。爷爷有在吗？希望没有啊。OK， 拿到我们第一个东西。怎么没反应？完了，这地方发不出声音。哦，有了。然后爷爷也会过来吧？爷爷。哦。发生什么事？OK， 爷爷来了。哎，这个肉，哦，烦死了哦！呜呼！OK， 一个东西处理好了，终于啊！哎，等，他拿着这个枪，等一下，他为什么拿着枪啊？啊！哦，有枪哦！等一下，这个子弹是吗？哎，不是。不是哦，好吧，没事。现在我们有可以吸引爷爷的东西哦，很棒啊！我要去杀那只鸟哦。喂，哦，怎么把我？他们是没有生气吗？哎，他们居然没有生气，神奇。OK， 我们现在拿到我们的第二样东西哦，很棒啊！辛苦奶奶了，直接被当成工具人的奶奶。来，突然感觉奶奶好可怜。OK， 3样东西全部都有了，可以了。怎么我听到？哎，等一下，他把枪捡起来了。等一下，啊，不用紧啊，反正我们都要出去哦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只需要把东西全部 OK， 接下来我们只需要打开大门就好了哦。对，我看到那边有一个洞，那什么东西？等一下，那是
哎，等一下，电击枪没有子弹呢？没有子弹呢？哦，子弹那边。不是，怎么电击枪？电击枪在这种地方，为什么 ？Go！ 哇，等一下，他是改皮肤了吗？怎么好像他比之前亮很多呢？好了，最后一样东西，我们要逃出去了，跟爷爷奶奶说再见了。哇，爷爷来真的，加一个爷爷够难的呢。出去了，让我进去，走喽！终于啊！哇，加了爷爷真的是够麻烦的呢。拜拜拜拜，有了爷爷我也照逃啦。终于出去了。